上个月无预警宣布怀孕，和小七岁的圈外男友小徐迎来爱的结晶小腰果。消息一出，立刻涌入许多祝福。我任嘉萱 Selina， 我怀孕了！耶、！我给她取了一个小名，叫做小腰果。我怎么讲到这就很想哭？这哭点来得太莫名其妙了吧？这个是什么？这个点很怪。我真的有一种觉得腰果好像就终于让全世界人知道了。目前宝宝也已超过三个月。昨日 Selina 与亲友们举办宝宝性别派对，许多演艺圈好友都现身聚会，包括李明一及黄子佼夫妻等人都有出席。稍早 Selina 也在社群平台公布小腰果的真实性别，证实怀了男宝宝。也向小腰果喊话，腰果啊，现在的你已经听得到妈妈说话了吧？谢谢腰果，你选择了我们，妈妈会努力呵护你的灵魂，珍惜你的独特，陪你健康快乐长大。谢谢你是男生，这世界上又多了一位能守护女生的小勇士。41岁 Selina 喷泪宣布当妈，子宫长四颗肌瘤，跟宝宝差不多大。他现在还是叫你姐姐吗？没有啦，现在当然叫 Selina。叫我什么？萱萱吗？哎，萱萱蛮可爱的，宝贝。我要分享吗？他叫我萱，很可爱的啊。宝。宝啊！好可爱、啊。萱宝啦，加起来。Selina 去年被拍到与小七岁圈外男友小徐亲密互动，随即大方认爱，如今更传来好消息。现在这心跳好像有点喘、啊，怎么会这么紧张啊？我是想要给大家惊喜，然后把自己搞得那么压力那么大。所有迎刃而解，我的粉丝、我的朋友、我的好朋友们，我要宣布的一件消息就是，我任嘉萱 Selina， 我怀孕了！耶、我给他取了一个小名，叫做小腰果。吃饭吃到一半，快气死了！这个好朋友真的是很不够意思。允许你尖叫，开放一分钟尖叫。我是说真的，我没有骗你们，就是的确我要当妈妈了，我真的要当妈妈了，这是我人生中非常不可思议的、很美好的一件事情，所以我选择第一时间跟你们分享，把这一份喜悦分享给你们。哦，现在好激动哦。Selina 透露，现在宝宝已经满12周，并送上小腰果的飞梯。好友 Hebe 和 Ella 也开心送上祝福，深信这是上天赐给他的礼物，很期待新生命的到来。我一开始是有一点点不满，就竟然是从记者嘴里知道，可是下一秒就好开心，好开心哦。之前他跟玉米聚会的时候，我看得出来他很喜欢小孩子，可是我们也不会去催嘛，因为他们是不是都还没登记啊？算是有一点点就是前卫哈、哦，先怀上了再说。我怎么讲到这就很想哭？这哭点来得太莫名其妙了吧？这个点很怪。我真的有一种觉得腰果好像就终于让全世界人知道了。最一开始就很严重很严重，疯狂的严重的就是便秘，我完全没有办法上厕所，一开始也不敢啦，我怕用力，所以前一个月的时候真的严重到我吃软便剂也没有用，我用晚肠也没有用，更不要说我在过年期间呢，就是非常严重的皮肤的问题，手掌汗疱疹，我都不知道会这么严重，我没有长过这么严重的汗疱疹，然后那个全身的皮肤都是毛囊炎，所以完全没有办法睡觉。因为你只要一睡觉，你体温升高，然后就开始东抓西抓，很痒很痒，然后我又不敢吃药，也不敢擦太那个太重的类固醇。那段时间真的好痛苦，而且我的那个腹腔啊东西很多，除了本来就有的脂肪之外呢，我除了那个子宫现在就是里面有小腰果，我还有四颗肌瘤，我本来就有四颗肌瘤，而且有一颗还
大到4公分，现在那颗肌瘤应该跟腰果差不多大，但还好就是大家也不用太担心，因为医生那时候检查就有说了，这个我长肌瘤的位置呢，就是都不会影响到小孩子，希望他能够都平平安安顺顺利利的，但是就是要努力控制自己的 EQ 啦，因为在这个阶段很容易两个人都会失去耐心，好，那这个时候就是要忍一下，因为他也是属于情绪波动很大的。司令说会选在13日公布，也是因为今天是爱犬 Pinky 去当小天使的日子，也很开心能在41岁自然受孕，被他选择的感觉，我有无上的光荣。如果他真的来当我的小孩，那也是非常非常的棒。他这个是要说要送我的小礼物，然后抽出来就是一个两条线的一根棒。那我其实蛮快就意识到是确诊，对。罗志祥恭喜 Selina 怀孕，任容宣布结界屯四龙百香果。三立都会台全新节目 Top Talk 回家将在3月25号播出，李宣荣、陈楚河、魏曼、罗志祥、任容宣、胡宇威6位艺人将从陪伴开始，替浪浪找到温暖的家。我抱他就一下就睡着了。可以想象我有多舍不得离开他，觉得我好像找到我真命天犬。慢一点，哇耶哇耶！那他就会一直黏着我，他就是身体一定要有一部分碰在我的身体。哇，辛巴，这就是我的小小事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辛巴，然后问哎辛巴你觉得辛巴离开你有什么感觉？我觉得这里一整个节目过程就像是我们两个的一场恋爱。那时候因为我给他取名叫海胆，节目录完之后，我只要吃到海胆，真的就是下一个房间。我听到他自己的歌，我会哭。我看史瑞克电影，我也哭哎。我最看狮子，我会哭了。你们这群白浅白的老男人，艺人要互动，其实这中间是有很多的问题。像我那只狗其实经历过2次鬼门关，一次就是回到家刚前3天的时候在电梯，别人出去嘛，还没到我家，我在拿钥匙，门合起来要冲出去，有时候他还扣着它，所以狗在外面有点点动。还好我赶快撒手。还有一次就是吃防腐剂，一次给我吃好几个，最后这6只狗都还活着，然后也有还不错的归宿。至于说，这6只狗最后有没有找出，可能跟大家想的会有一点点出入，就要看你。哇，这个厉害而 Selina 才刚宣布怀孕3个月的喜讯，将宝宝取名为小腰果。妹妹任容萱得知时也感到相当惊喜。她就是要说要送我的小礼物，然后抽出来就是一个2条线的一根棒。那我其实蛮快就意识到是确诊，对。蛮快就意识到他确诊，他确诊是在。对他来说不容易啊，因为他已经40加了嘛，所以就会更专注在于就是小孩跟姐姐本身的健康平安。最大的改变应该是他饮食上的改变，就是他从以前不喜欢吃面食的人，然后突然就是喜欢吃一些饺子啊面啊。哦，对，他最近喜欢吃百香果，酸酸甜甜的。然后我上次去他家看的时候，就有4笼很多很多的百香果。他断奶，姐姐都没有计划要结婚，那你要问他。是他的人生。我有看新闻，跟我没事。